机上里订阅我们吧。好像一点都不疼，下面怎么软软的？是我，博士，你没事吧？哎呀，我的老腰啊！博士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是被严博士捉进来的，他要逼我做研究。这是什么地方？我们要马上出去！霸王龙被捉住了！霸王龙被捉了，不好！严博士要实施他的计划了。什么计划？他想抽干霸王龙的龙炎真火，让魁咒龙苏醒。什么？魁咒龙？就是实验室那只恐龙。没错，他是严博士最好的搭档，但自从那件事之后，他就沉睡不醒了。傅博士，快来看看我的实验。好，我看看。好消息，傅博士，你的研究获奖了。让我看看。恭喜你啊，博士，这是学界最高的奖项。都是大家的功劳。傅博士，快分享一下你的研究成果吧。没问题。傅博士，又是傅博士，每次拿奖的都是他。这次我一定要成功。魁咒龙，现在我需要你身上的龙炎真火。很好。只要强化龙实验成功，我就能超越傅博士了。严博士，要不要一起？不。住手！这小实验非常危险，你会害死他的。走开！我一定要超越你。启动！住！忍耐一下吧，魁咒龙，我们快成功了。怎么回事？快关掉它！龙炎真火失控了！魁咒龙！魁咒龙！魁咒龙！你怎么了？快醒醒！魁咒龙！从那以后，魁咒龙身上的龙炎真火就熄灭了。原来他捉霸王龙是为了唤醒魁咒龙。不能让他得逞，不然霸王龙就会永远沉睡。霸王龙，我马上来救你。可恶，这扇门怎么这么坚固？再来。星爵，我也来帮忙。冲啊！哎！抱歉，我来晚了，你们没事吧？你早来几秒钟，我们就没事了。不好，被发现！
我站住！队长，他们逃出来了。我能让他们妨碍严博士。别跑！罗拉、韩月，我们来对付他们。博士，新奇，你们先走，这里交给我们。可恶！那我就先收拾你们。哎！我们一起上！进化领域开启。起上！进化领域开启！哎！出来吧，小角龙！大地震之者！进化田庄！极速进化！中计了，森林龙，解决他们！嗯，哈，粉碎激光！大家快跑！来不及了，三角龙，快甲龙救出去！罗拉，你这是？海月，接下来就靠你了。我们相信你。好，我一定会打败他们的。甲龙，准备战斗。就凭你一个人，能对付得了我们吗？时间不多了，新奇，只有破坏装置才能救霸王龙。我知道了。Go！ 严博士，把霸王龙还给我。别妄想了，
特使金鸟龙，收拾他们！Dino Trainers， 嗨！快点击这里订阅我们吧。